欢迎收听华瑞投音观点。如果你在2026年前5个月手里没有配置任何台湾或韩国的股票，那可能只能眼睁睁看着亚太股市录得同比 27% 的史诗级暴涨，而自己的钱包却在缩水。因为高盛发布的最新亚太股权策略报告中揭示了一个极其残酷的真相，一旦扣除台湾与韩国这两大硬核科技市场，整个亚太指数在今年实际上悟得的是负 4% 的倒退。这场由半导体与人工智慧盈利驱动的极致两极分化正在重塑全球资金的配置版图。高盛这份报告不仅重磅将台湾股市调升至超配，将韩国综合股价指数的12个月目标价疯狂拉升至12000点，更是因为首季利润倒跌 5% 而将香港上市的 H 股下调至了标配。今天我们带大家一窥这场台韩澳市亚洲中港板块分化，以及在10月财报宣判前如何利用12月零成本期权锁定利润的顶级宏观与对冲游戏。我们首先来看看这场由科技与晶片盈利疯狂拉动的北亚双雄狂欢。高盛在报告中指出，今年以来整个亚太地区的股市回报呈现出了高度集中在特定板块的特征。高盛数据显示，亚太科技板块在第一季度的利润录得了同比高达 185% 的惊人爆发，直接推动科技板块股价在今年累计飙升了 93%。 而在这股无法阻挡的 AI 巨浪中，台湾股市无疑高居风暴中心。高盛分析，台湾股市中高达 85% 的市值都与 AI 营收高度挂钩，这为台股带来了2026至2027年高达 39% 的预期每股盈余增长，而其本益成长比居然只有低廉的 0.7。 为此，高盛在今天正式将台湾股市的评级调升至超配。与此同时，高盛也将韩国 KOSPI 指数的12个月目标价大幅拉高至12000点。高盛指出，韩国股市目前严重低估了这一轮存储晶片超级周期的持续时间。随着先进存储与高频宽记忆体的订单能见度直奔2028年，韩国大厂的利润爆发力将会彻底掀翻市场的保守估值。这两大硬核科技市场的暴涨，直接让那些空仓北亚的资金付出了惨烈的代价。然而，与台韩科技股的高歌猛进相比，中港股市的命运却在第一季度出现了显著的分化。这也是为什么高盛在报告中做出了收窄中格配置的战略调整。高盛指出，香港上市的 H 股板块，其在2026年第一季度的企业利润意外录得了同比 5% 的倒退。这项利润衰退主要受到部分传统非科技板块增长钝化以及国内消费防御性收缩的拖累。相较之下，在 A 股市场上市的中国本土企业，由于受到政策护盘、股东回报提升，特别是红利股回购政策的刚性支撑，展现出了更为优异的抗震防御弹性。为此，高盛在今天正式将 H 股的评级下调至标配，而继续维持对 A 股的超配评级。高盛分析指出，在10月份即将迎来关键财报宣判前，中港市场的博弈将会更加聚焦于个股基本面与盈利的精细化证实，这直接宣告了过去那种无差别做多中概股的粗放型套利时代的结束。面对北亚双雄在今年飙升 93% 后可能面临的短期获利回吐，以及中港股市的盈余拉锯，全球最聪明的钱此时非但没有盲目追高，反而正在悄悄构建一套防御堡垒。这正是高盛在报告中详细剖析的利用衍生品期权来对冲回撤风险。高盛在报告中披露，虽然台韩股市中长线基本面无比强韧，但短期内市场投机氛围抬头，融资杠杆增加，这使得北亚市场在第三季度面临着显著的局部回调风险。为了在不卖出手中优质台韩科技股的前提下锁定今年的浮盈，高盛指出，许多机构大户正运用卖权价差领式期权这一金融黑科技。这项零成本期权对冲的物理运作机制非常迷人。对于投资者而言，我们可以在手里持有股票的同时，去买入一个近价外的看跌期权，来为股票买一份防跌保险。与此同时，为了抵消这笔昂贵的保险费，我们可以去卖出一个远端价外的看涨期权来收回权利金。高盛定量团队更进一步提出，可通过同时卖出一个更低行使价的看跌期权来构建卖权价差。通过这种极其精密的结构组合，我们可以将整套期权的期初购买成本精确压降至0。
法巴与高盛的数据模型同时证实，通过锁定12月到期的零成本卖权价差领式期权，我们不仅能在美债殖利率波动或者10月财报季前夕市场出现10%至15%的剧烈回调时获得饱满的下档资产保护，更能完美保留股票在温和上涨时的利润空间。这简直是把资本市场的不对称博弈玩到了极致。高盛这份亚太策略报告所揭示的台韩空手惨输，中港利润分化，本质上宣告了全球大数据与 AI 投资正在进入一个极其严酷的盈利兑现下半场。华瑞认为，过去许多投资者总是带着地缘政治偏见或宏观主观情绪去配置资产，却忽略了在物理世界中，全球 AI 基础设施建设对台湾半导体、韩国先进存储的刚性吞吐能力，已经将这两大市场的盈余动能推高到了非科技市场无法企及的纬度。台湾股市高达 85% 的 AI 营收挂钩率，说明台股已经不是一个常规的地区指数，而是转化为全球 AI 生态圈最底层的算力税收工具。与此同时，华瑞认为 H 股第一季度利润同比倒跌 5%， 而高盛选择下调其评级至标配的事实，则给了所有对冲基金一记响亮的合规警钟。这说明，在缺乏极致高景气科技产业链支撑的市场中，传统行业的利润修复依然面临着宏观通缩与信贷钝化的双重侵蚀。然而，这并不代表中港资产毫无价值。高盛维持 A 股超配，说明在本土政策红利和回购护盘的支持下，红利低波资产依然是抵抗全球高美债收益率的最优解。而高盛所提出的12月零成本卖权价差领式期权，华瑞认为这才是我们在这个多变高波动的宏观时代里最需要向顶级机构学习的复原指南。在失业率极低、AI 投资拉动通膨以及美债殖利率随时可能突破 5% 的混乱交织中，傻傻的单向持股或盲目做空都是极其危险的。通过衍生品的不对称结构，我们不仅能在风暴来临前锁定浮盈，把交易成本归零，更能在市场回调时获得无比珍贵的资产安全垫，这才是宏观博弈玩家的核心生财智慧。当然，大数据与对冲模型虽然给出了路径，但未来依然存在着潜在的双向风险点。高盛在报告中也特别指出，第一个关键风险在于全球超大规模客户在人工智慧基础设施支出上的边际节奏调整。高盛指出，如果未来全球宏观经济出现非预期的衰退，导致云端巨头在2027年暂缓或微调数据中心的扩建步伐，这将会在短期内降低对高端 HBM 与伺服器 DRAM 的拉动速度，进而对高盛目前预测的超额供需紧缺度构成局部的扰动。第二个风险是新产能建设与技术转换良率的超预期突破。高盛报告中提到，如果主要存储大厂在下一代先进节点的技术转换上，良率提升速度远远超越行业平均水平，或者部分非主流厂商意外实施了非理性的产能扩张，这将会提前释放一部分供应压力，进而对其维持供不应求的量化目标构成潜在的挑战。华瑞认为，高盛为我们揭开了全球半导体与北亚板块下半场重组最真实的底牌。这是一场台韩科技虹吸大局已定，中港板块在利润下滑中加剧分化，而利用零成本期权可锁定最后获利的史诗级价值跃升。说真的，要在这个分裂的极其严重的市场里稳稳分到一杯羹，我们就不能再傻傻的只盯住大盘指数涨了几点跌了几点，反而要去看看那些内行高手才知道的个股每股盈余实现率和期权防御成本。大家可以试着去跟踪这两个超好用的观察线索。首先，多瞧瞧台湾主要 AI 供应链大厂与韩国存储巨头在第三季度财报前的实质排产与交货协率，这将直接验证 39% 和 KOSPI 目标价12000点的真实含金量。再来就是密切注视12月到期台股与韩股指数期权的隐含波动率差额。当波动率被拉到非常夸张的程度，那就是我们进场用零成本来为资产锁定最后底牌的最佳黄金临界点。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感谢各位的观看，希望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启发。如果您喜欢我们的内容，欢迎追踪华瑞。若您对加入华瑞有兴趣，或是想要与我们进一步联系，欢迎随时与我们联络。